掌声给到，谢谢，谢谢我们的王小姐，恭喜你终于获得我们的幸运石。来，我们请我们的 Amy 为她颁发我们的幸运石，这份幸运石将是我们小镇上集合了我们淘金小铺的大叔为你精心打造的，希望这份好运能够带给你，也希望你能够永远的幸福快乐。好，谢谢谢谢。那么接下来别忘了，王小姐，请拿好你的礼物到我们的工作人员那里，留下您的联系方式和您的姓名，来，在我们的台左边，我们的左边，我们的左边，对，就这边。好，啊，现场的朋友们，今天在我们的小镇上看到了有很多朋友来到这里，话说我们的两位兄弟今天也来到了现场，他们是谁呢？我先不告诉大伙儿，让他们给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之后，我将会给大家说一个自我介绍。当然不是我，因为我今天酒虽然是喝多了，但是他们才是我们今天的主角。让我们欢迎我们的秦普通，他们在哪？不，他们来了，掌声欢迎他们。伤透看不清，赤手空拳就受伤了。